张铁林，我跟你兄弟一场，你居然出卖我！这一刀算是我欠你的，现在给你个机会，你要是打赢了我，我跟阿生马上走。在利益面前，兄弟情不值一提。黄天荣为了倒卖军火，带着儿子阿海来到无锡，结果儿子不成器，在泡妞的功夫被地头蛇七哥抢走了军火。黄天荣恼羞成怒，但也无可奈何，谁让儿子不争气呢？而军火也很难要回来，七哥是无锡有名的土匪，没有固定窝点，手下也兵强马壮。就在这时，杜国生找上门来，声称可以帮忙找回这批货，但他也有条件。我们谈谈条件。您想要多少钱？我们不要钱。不要钱？只要黄老板的一个保证。什么保证？保证我们可以回上海。通过张铁林的发小阿唐成功找到七哥，在说明来意后，七哥很不给面子，不仅不交出军火，还狠狠羞辱二人一番，软的不行那就来硬了。张铁林说服国生在半夜偷袭了七哥的老巢，随着几颗手榴弹扔出，七哥的手下死伤大半，最后还活捉了七哥，结果惹恼阿唐，他没想到被张铁林出卖。别杀我，不要杀我大哥。那批货在哪？拿到军火，黄天荣喜笑颜开，不仅同意二人返回上海，还额外给了一些赏钱。临走之前，张铁林留给老妈一些钱，让他还清赌债，以后不要再赌了。随后二人还来到阿唐家里告别，说实话这次有点不地道，对阿唐不公平。在道歉之后，国生给阿唐母亲留了一些钱，算是一点心意。二人刚刚离开，阿唐就追了上来。你们到上海还要不要人啊？你要跟我们到上海去？对，不过我什么也不会，只会拼命。你敢为我拼命？上次你没杀我，我这条命根本就是你的。这些钱就算是安家费吧。得嘞，又收获一员猛将，身边有人，做事不慌，杜国生以后想不成功都难。临走之际，国生准备和韩雪冬见一面，结果被告知戏班在两天前已经去了北京。国生有点失落，认为是两人没缘分。回到上海后，国生没有急于求成，反而一直在等待。如果要在上海立足，一定要冒险，一鸣惊人才会成功。那你有什么计划？我现在正在等。等？等什么呀？等一个机会。结果黄夫人慧眼识珠，提议让黄天荣收了杜国生，还说他是不可多得的人才。黄天荣很是不解，两个小混混有什么能耐？经过老婆分析后，黄天荣终于动心，收在手下当个打手也不错啊，看来有个贤内助是非常重要的。于是就邀请二人来家里做客。饭桌上，黄天荣委婉提出想法，本以为杜国生会屁颠屁颠的答应，结果他失望了。国生只说考虑一下，并没有当场答应。回到家，张铁林恼羞成怒，他想不通国生在干嘛，明明是个好机会，为什么要拒绝黄天荣呢？可国生有自己的想法，如果做了黄天荣的小弟，就成了他手下的一条狗，以后就做不成人了。一番分析后，张铁林不再生气，同意继续等待机会。结果黄金荣炸锅了，身为上海滩大佬，收个小弟竟然被拒绝了，简直太没面子了。可黄夫人毫不在意，甚至还很高兴。他们一定会来帮你做事的，你放心。你这么有信心？当然了，没有你撑腰，他们渡得过严九龄吗？所以他们迟早会乖乖地回来求你。显然黄夫人的话应验了，严九龄得知杜国生回到上海后，立刻上门找茬。